紧实之人，无量光寿，可不就是梦中人在体性上平等无二吗？啊，所以在这里为什么有两句话是我们祖师常常说的？你通过这个了解心佛众生等无差别，我们跟阿弥陀佛体性无二，这就是内重己灵。内向内心要尊重自己的这一念心性的尊严灵性，它是可以成佛的，它本身就是无量光寿的。但是在这个内重己灵当中，我们还是性不及，显发不出来，所以就得要外目诸佛，外目在外面仰靠阿弥陀佛来把我自己的己灵完全彰显出来啊。那么我们的己灵和外面的诸佛都是平等无二的啊。所以这个如果在梦中能念佛，我们梦中之人就是醒时之人。换句话说，醒时之人也就是由于一念无明妄觉成了梦中之人。所以一切在佛的眼里，一切众生都是佛，但是他是成佛的秉性，却是由于啊迷惑颠倒六道轮回妄冤枉受苦，这叫可怜悯者妄作轮回苦众生，本身他是无限尊严的一尊佛呀，啊，是这个道理啊。啊，明白这个道理之后，但是在无明大梦的人众多呀，从梦中醒过的人只有一个呀，啊，这里只有一个，不要讲的是啊，这里讲唯一，不是一个，是说什么呢？就是他醒来之后就是一，在梦中就是多。梦中为什么多呢？由于梦中里面个人的业力不同，他所感召的境界不同，受的苦乐的状态不同，他的差异性很大。但醒过来之后，就好像众流回到了大海，等同一位，他是平等相，唯一，啊，唯一，所证到的是一，不是二，啊，所以《华严经》这里用《华严经》的一个偈颂。十方诸如来，就是十方三世一切如来，他醒过来之后，同共一法身，所证到的是一个法身，是同体的法身，没有多个的法身，啊，共同一法身，一心一智慧，这时候他的心也是等同的，是一个心。这种心，诸佛所证到的都有大慈心、大悲心、平等心啊、怜悯心、欢喜心啊、清净心，它都是一心啊。那么一心里面所开发的智慧也相等啊，切入到那种一心的体性，就能开凡性大用无量的智慧。这种智慧有根本智，有方便智。啊，这些智慧，诸佛所证到的能力也是一样的。啊，那么智慧显现在实力四种无畏，啊，它也是相等的。啊，佛的果地上的十种力，这常常我们是佛教常识，但是我们还是要了解它，这样我们对成佛就有一种向往之心。成佛有什么好处？成佛具有十力、四种无畏、十八不共法、无量的这个富贵庄严，哎，我们相比较，我们众生就太可怜了，啊。那么十力，我在其他地方都曾经说过啊，在这里就是，他佛能够知道是处非处之力，啊，知道你的修这个因能得那个果，啊，修。不同的因就不能得这果，知道这里面啊，是处非处的都了了明白，知道一切众生的业力差异，
啊，知道在禅定解脱当中的种种境界，啊，知道众生的种种的理解，众生种种的号要，知道无量的宿命啊，他的天眼，他的宿命啊，宿命通啊，知道众生什么时候永断烦恼习气，这些他都知道。啊，如来的十种力就具足着普度一切众生的力量。啊，四种无畏啊，佛讲经说法如狮子毫无所狮子毫无所畏，啊，他说自己是一切智人，这样说出来是无有畏惧，他就是一切智人。啊，他说自己漏尽通啊，他无所畏，啊，没有畏惧，他就是漏尽通，一切烦恼习气都没有。啊，当他开示众生的时候说，你做某件事情是会障碍修行，障碍正法，这个说障道法无啊无有畏惧啊，以及你修什么法能得什么果，这样的过程说出来无所谓啊，无有畏惧。但这种实力无所谓也是平等具有的啊，这就是把我们这个心佛众生等无差别这个心性当中展开之后，他具足的法身、报身、应化身、无量的功德，诸佛都是平等的。既然诸佛平等，也是一切众生平等，我们成佛也具有跟佛一样的同共一法身、一心一智慧，力无畏智，亦然具有这样的一个德能啊。那么这呢就是具有大乘圆教的道理，即一即多，常同常别。即一即多是什么意思？刚才我们讲过因陀罗网的这个珠子的比喻，你一个珠子里面含摄着所有珠子里面信息，你就不是即一即多吗？啊，即一个珠子含摄所有珠子的信息啊，然后那也可以说即多即一，这个多个的信息也就是一个，所以常常说一法具足一切法，就是这个道理。你修一个法就具足所有法的功德，你念一尊阿弥陀佛就等于念十方三世一切诸佛，你往生西方净土就等于往生到十方无量的刹土，这就是即一即多啊。大家明白这个道理啊，你就不会说我光念阿弥陀佛够吗？我是不是还要念地藏王菩萨，还要念观世音菩萨，还要念药师如来，好像你跟每一个佛菩萨都派了一个任务啊，派了一个功能啊。从差别性来看，你这样讲也不是说没道理，但是从大乘圆教的理念来说，你要坚信你念一尊阿弥陀佛名号就等于念到所有佛菩萨的名号功德，因为他依法具足一切法，这就是即一即多啊，这就简单了啊。常同常别，常同同是他从圆融的角度，从离体上来说他是平等的，它是一样的，这就是它的常同。但是它有别，常别是它从行部的角度，从事相上的角度，从缘起的角度，又有它的差别啊。比如阿弥陀佛跟十方诸佛的功德，从他所证的法身来说，它是同等的，就是离无畏亦然啊，一心一智慧。但是从他事项上因地发愿来看，他又有所不同啊。那么阿弥陀佛是发了一个超胜十方诸佛的大愿，所以他显现的无量光在应化身方面，在兑现他因地的愿力方面，他能够遍照无量无边的刹土。那么其他的诸佛由于他的愿的不同，有时候他的其他佛的身光或者照一游巡、二游巡啊，百游巡、千游巡，乃至一佛刹、二佛刹、百千万亿佛刹，它有这个差别。但是阿弥陀佛的光可以遍照无量无边的佛刹，只要有众生的地方，它的佛光就能过去，就叫无量光，
这就跟其他的诸佛又有差异，这差异是他因地当中发愿不同所导致的差异。啊，这理解常同常别，啊，这些华严经讲的圆融和行部的关系，啊，圆融是他离体的常同，行部是他事项上的差别。圆融不爱行部，行部不爱圆融，这理和事之间一定要把它关照到。啊，那这些事情都是在法性当中自然而着的无着妙用，不加造作的，不加谋划的，它在法性当中自然就会这样运作出来，自然就会显现离体当中的圆融和事项上的差别之相。啊，那么念佛的大意呀，概略就是这个样子。你看念佛可不简单呢，它里面包含着大乘佛法最圆顿的理论作为它的背景的，作为它的依托的。啊，但是佛很慈悲啊，三根菩提立顿全收，对于上根立智可以跟他讲这些理论，你对于中下根基不懂，不懂也没有关系，你老实去念也能够暗合道妙，巧入无声，浅通佛智。哎，慢慢子念得久久了，也能把这些唐冲唐别呀、记忆极多呀，这些醒时和梦中的内在关系你也慢慢子明白了。但开始可能觉得很难明白啊，很难明白也没有关系，你就认可自己，我是还在梦中之人，我怎么醒呢？念佛就能醒。哎，你只有这个观念也不错啊，不是一般的昨天晚上睡觉的醒，而是从无明大梦里面醒过来，那可了不得了，你一醒过来就是佛了。原来发现就好像那个蚂蚁，做梦一个蚂蚁他醒过来原来是个转轮圣王躺在那个华丽的床上的，这一梦魇一开可是大吃一惊了啊！到那个时候也不会吃惊了，他平等心上来了，是这种事情。所以这种事情没有佛跟我们讲，我们哪会知道啊？当我们在一个蚂蚁的状态，我就执着我是蚂蚁，蚂蚁王国，在蚂蚁王国我要当什么官，我要跟什么去保持我的位置，他通身都是蚂蚁的这样的一个世界的观念，他哪会想到还是一个转轮圣王躺在那儿啊。所以我们念阿弥陀佛呀，我自己就是阿弥陀佛呀，我为什么还在这里轮转不休啊？阿弥陀佛如慈母呼唤了我们十大劫啊，我们还不赶紧回去啊？啊，这个娑婆世界的科路西山，谁想贪恋就让他贪恋啊，我要回归到极乐世界的极乐的故乡，故乡明月还在召唤我们呢，故乡明月还在照亮我们呢，只不过是我们还在做梦而已啊。啊，要回家，要成佛啊！念佛大意就是这个样子。如是相，如是性，如是说，如是教，如是行啊，如是正啊，就好了。好，请看语录。世之最可珍重者，莫过精神；世之最可爱惜者，莫过光阴。一念净，则即佛界缘起；一念染，即九界声音。凡动一念，即十界种子，可不珍重乎？是日已过，命亦随减，一寸时光即一寸命光，可不爱惜乎？
苟知精神之可珍重，则不滥用，则念念支持名号，光阴不虚度，则刻刻熏修敬业。好，先看这一段，对于我们生命的价值，我们要如是的认知。在这个世间上，最值得尊重的是精神，不是其他的物质消费。这个精神就是我们的能量，我们讲道家也讲，那里面有三宝，是精气神啊。我们的这个精，就是我们的摄取的食物养料能够转化为精，这个进一步的转化为神，精神。这个精神就能够投注在某件事情上，让它成就。没有精神是没有办法做成世间和处世间的事情的。所谓的能量啊，能量，能源。好，这是精神。啊，世间最可值得爱惜的是光阴，就是时间。你看，我们很多人觉得生命时光都不知道怎么打发，一天到晚到娱乐场所去闲逛，这时间他认为是没体现不出价值。我们来到这个世间，短短的七八十年的光景呢，你的上寿也很难超过100岁呀。这就是这个七八十年的时间，你说睡眠时间要减掉1/3，啊，童年阶段和老年阶段掐头去尾要去掉，啊，20年，啊，中间的吃喝拉撒要去掉很多事情，养儿育女、奔波事业要很多事情，最后你说说有多少时间用在这种我们解决生死问题上的道义上呢？光阴非常有限呐。啊，所以我们了解这个，真的觉得这个要珍惜时间呢，不能滥用时间呢。而且这个时间具体到就是在念头当中，我们的时间观念是在念头的变迁当中建立的。啊，这当下一念过去了就是过去，或者叫昨天。啊，当下这一念是现在今天。啊，将来的一念是明天，是将来，就是这个念头的这个啊，这个生住意灭这样的情况构成了过去、现在、未来。好，那么这个念头当中要落在什么地方，打什么念头，它却是决定十法界的。如果这一念头是念佛，放在南无阿弥陀佛净念上，那么这就佛的法界就缘起了，啊，不变，终日不变，终日随缘。我们随什么缘？随净业之缘，就佛界缘起。如果随这个染缘，就九法界升起。啊，你这个，比如这个水性，啊，性水真空，真空性水，这个水你行随清净之缘，你就成了8功的水。啊，你这个水洗贪嗔痴的这样的缘染缘，你又成了地狱里面的啊，这个油锅里面的油、废油和那个屎尿、血河，它也是水，同样是水，它的表现作用不一样，这就看水什么缘。但是无论是血和油锅里面油，它的湿性还是相等的，啊，是这样。所以了解这个，我们只要动一个念头，就由九法界的种子生起来。所以这个精神体现在念头当中，你不要去尊重它吗？你还能去打念头吗？啊，在这种时光来看，
孟子啊、孔子在啊、子在川上曰：“逝者如斯夫。”这时光就像江河的水，一去不复返。啊，庄子也说：“如白驹过隙，就像阳光透过窗户的隙缝一样，这样的快。”啊，我们每天的晚课就是：是日已过，今天已经过去呢，我的生命也减少了一天呢。然而，我们的道义怎么样啊？我们在生死腊月三十到来的时候，拿什么去抵对呀？啊，如就突然之感，出来没出来呀？啊，一寸时光就是一寸命光啊，啊，生命的光啊，我们还不能还不爱惜吗？啊，所以我们如果知道精神是这样的珍重，就不会去浪费的使用。啊，不会浪费使用，那念头最好的使用就是让它念佛，是最有价值的使用。除念佛之外的精神的使用，都是属于浪用的范围。啊，那么光阴不能虚度，那怎么叫不能虚度呢？你每时每刻都在熏修敬业。就是我们念佛，包括敬业三福，读诵经典、拜佛、熏修这些敬业，它是熏，这个敬业属于真如啊，就熏习我们的阿赖耶识啊，使阿赖耶识的种子透过熏习产生那个新的敬业的种子啊。修行就是熏的过程呢、啊，叫熏习呀、啊，啊。好，请看下面。倘至佛名而别修三乘圣行，亦是浪用精神，亦是千钧之弩，为习熟而发机，况造六凡生死之业乎？倘至敬业而别取全乘小果，亦是虚度光阴，亦是以如意宝珠而冒一一一时，况取人天有漏之果乎？如是尊重，如是爱惜，则心专而佛亦感，行勤而业亦精，果得真身净土，亲见弥陀，时辰开示，面奉慈音，妙悟自心，远证深证法界，言一念为常劫，出常劫为一念，念劫圆融，得大自在，得非自食其珍重爱惜之报复。在这一段，我们深刻的了解到彻悟大师这种对人的生命所体现的精神和光阴的这种崇高的期待，这只有一个真正的修道人才能把生命高扬到这个层次来加以肯定和提倡的，也只有对念佛法门这种殊胜利益有深刻的体会的人才能说出这样的开示啊。好，如果我们把这个念阿弥陀名号放在一边，
去另外去修三乘的圣行。三乘就是修声闻呢、四圣谛呀、三十七道品呢、数息观呢、这些啊，圆觉十二因缘，菩萨全教的六度万恨，这些声闻圆觉菩萨的也是圣贤的行持啊，他也很有利益啊，他也不能说他不好啊。但是对于一个念佛行人来说，你不去念佛，去修那些声闻圆觉菩萨的这些行持，这就叫什么？这就叫滥用精神。是这样的，这话对现在很有指导意义啊。现在很多念佛行人很可怜呢、念念佛之后，听说那个法门好，那个法门好，他都放下念佛去修其他的，啊，甚至还不是三乘的这个修行，甚至练气功啊，都把他引过去了，啊，听说练气功啊能够啊身体好，能够开天耳，能够开天目，哎，他一下子都过去了。你修声闻圆觉菩萨的行持，对于念佛行人就是滥用精神，就是把你的精神这种能量，就像投资一样的，不是投资一个最好的项目，啊，不是利润最大化的项目，而是投资的一个不怎么赚钱的项目，甚至是投资的一个亏本的项目，是这样的东西啊。啊，这里比喻用个比喻，就好像千金之奴为习俗而发迹啊。这个兵器当中有个千金之奴，千金军就是三十斤为一军呢、那个千金之奴，奴就是那个用那个这个扳那个扳机啊，叫机括来发射的那个弓。那么这么一个重武器，一定是一个重大的目标，它才能够这个用这个机括发机来射对方的。啊，这就表明我们的这个精神，我们人生难得，生命非常短暂，这几十年的精神就好像千钧之弩啊。我要为一个崇高的目标，相对应的目标才能发机呀、才能射箭呢，是不是啊？也就是说，如果我们这样的宝贵的精神来念佛，这就对应了。但是如果你不是念佛，你去修声闻圆觉菩萨的圣行，这就好像你把千钧之弩为一个稀疏。稀疏是老鼠本身就很卑劣，是老鼠里面最小的一种。你为一种最小的一种老鼠去用千斤之弩去发击，你说这不是太不值得了吗？好，进一步说，你用这个千斤之弩为这个修三乘圣行，都是为这最小的老鼠发迹，你再用你的精神去造六道凡夫的生死之念，那就更可怜了，更可悲了，更可叹了。所以我们看到这段开始，祖师这种宗教情怀是太崇高也太恳切了。所以我们说念佛行人一定要把念佛作为维持为大第一的一件事情啊，尽管其他世间的善也要做一做，但是它不能冲击到念佛。他有的人喜欢做慈善事业啊，一天到晚就是做慈善，他把佛号都忘了，都不念了，叫他念佛，哎呀，我没有时间呐，我要去这个扶贫呐、赈灾呀、放生呐、就做很多很多这样的事情。我们说这些东西作为助行也是要做，但是有一个主次的问题，啊，我们的最宝贵的精神要用在念佛上，兼带其他东西，啊，这才是
有点是真为生死发菩提心的样子，你是为生死的问题啊！修三正行持都不应该，更何况去造六道轮回的生死之业啊！那从这是从精神上来说啊，那么从光阴上来看，如果你把这个修净业放在一边，而去取全乘小果，全乘小果全就是从实开全，也就是三乘法，也就是声闻缘觉啊。本来佛来这世间就是说一乘法，以如来灭度而灭度之，让大家都成佛。但是我们众生的根基漏裂，他接纳不了，他信受不了啊，所以呢就由这个实法就开出全法，全巧方便给他设立一个化程，让他先断见识惑成为阿罗汉，然后慢慢地引导他趋向大乘的佛果啊，这叫全乘。所得到的果阿罗汉断见识惑啊，离开三界的轮回，断分段生死，但是离成佛还很遥远。那么我们修净业是直接指向成佛的啊，中间不停留在化程，不去取证偏证涅槃啊。如果我们把念佛放下，把取证大乘的这个佛果放下，去取偏证涅槃，去得一个九字的定就满足了，那这个都是要虚度光阴啊。如果你在那个这个偏证涅槃当中还很享用啊，还不想继续往前走，生不起大乘菩萨心，生不起利益庄严净土利益众生的心，你这个都叫骄雅败众啊，永远不能成佛呀啊，那真的是叫虚度光阴了。我们这一辈子宝贵的光阴就给虚度了，就好像我投资呢1亿，最后一点回报都没有了啊，浪费了啊。就好像以一个价值连城的如意宝珠，它有一种模拟宝珠，为什么叫如意啊？如意就是你念头一动想要什么，那个宝珠就能够流出什么啊。一般转轮圣王应世的时候，由他的福德的力量来感召如意宝珠啊，他把一根长杆，把这个如意宝珠系在那个长杆头上啊，他自己斋戒沐浴，他就来祷告。因为转轮圣王都是修十善法，都能够有慈悲心利益众生，当他看到众生没有饮食衣服卧具汤药等等没有时候，他就祷告那个如意宝珠。那这一祷告，那个如意宝珠就流现出很多很多的衣服，很多很多的粮食，很多很多的医药啊，就能够布施给很多贫穷的人啊。那么这样的如意宝珠，那是可以说是无价的。你把这个无价的如意宝珠你去卖的啊，去贸易呀、啊、换了一件衣服一餐饮食，你说合算不合算呢？啊，所以是这样的一个关系啊。你取这个声闻的佛果，都像摩尼宝珠来贸易一件衣服、一件饮食一样。那如果你取人天的有漏之果呢，得人天福报呢，那就更糟糕了。所以祖师大德常常说，你念佛行人，你千万不能去求人天的福报啊，你简直对这个念佛的利益，这种如意宝珠一点认识都没有啊。甚至还有的人不是求人，连人天福报都没有这种境界，还要求什么啊？求死后多点元宝啊，念一声佛号，我死后多一个元宝，阿弥陀佛元宝一个，阿弥陀佛元宝一个。那你说又是什么呀？真是很可怜了 啊
这个如意宝珠是能够让我们成佛的，让我们成为阿弥陀佛的，那我们也有无量光、无量寿、无量智慧、无量辩才、无量福报的，这样的无量相好的啊，我们怎么能搞成这个样子呢？啊，所以如果我们在知见上，我们为什么建立正信正见？这就帮我们建立正知正见啊。如果能够对我们的精神是这样的尊重，对我们的光阴是这样的爱惜啊，那么尊重精神就是念念支持名号，尊重光阴不虚度就是每时每刻都在熏修敬业，那么这样就使我们的心就很专了，心专一定要专一，不能心散。那么当我们专一的时候，就能够容易感通阿弥陀佛。当我们敬业行持非常勤劳不间断的时候，我们的敬业就容易精熟。它是这个，所以念佛并没有什么诀窍，只要我们至诚恳切专一去念，就能解决问题。不管你水平怎么样，它是三根普披的，你就是世间说聪明一点、愚钝一点，只是事项上的一点小小的差异。他再愚钝的人，他的心性本体跟佛是平等无二的嘛。啊，你看那个清末的时候，有一个很笨的人，啊，笨到什么程度呢？生活不能自理。他有个老母亲给他料理生活，最后他的老母亲去世之后，他整个的就没有办法，睡在一个破茅棚里面，大家看到他可怜，给他点钱，他连钱都算不清楚，一文钱两文钱算不清楚，讲话也讲不清楚啊，基本上就是处在一个饥寒交迫活不下去的情况。当时有一个道士叫王道人，就怜悯他，可怜他，就收留他，收留他做弟子，到道观里面去，啊，就叫他叫王痴头，愚痴，愚痴到极点就叫王痴头，给他一个这个名字，啊，然后每天就让他打扫卫生，到山上砍柴。哎，传了他一个修行方法，就是念阿弥陀佛，啊，晚上就让他一支香一边拜一边念。这个王痴头有时开始连这个南无阿弥陀佛六个字都念不清楚，念了前面两个字，后面这个字念不清楚啊。这个后面两个字念清楚了，前面四个字念不清楚，就南无阿弥陀佛都念不全的，所以还是要经过很长的时间训练他把六个字念得像那么回事了。但是他烦恼重啊，一念就打瞌睡啊，就要睡觉，所以他的师父王道人等他睡觉就准备跟长竹竿，他要瞌睡了就敲打几下啊，你愚痴已经愚痴到这个程度了，你还昏睡，赶紧修行啊！就用打他。哎，他在师父的逼迫之下，白天干活，晚上就是磕头念佛啊，就这样。哎，慢慢的，他就念，这样念了三年。三年呢，他有一天，他的师父看到他就想打他。这时候这个王痴头发话了，他说师父啊，他说你现在可打不得我了啊，他说你枯坐的18年都没有消息啊，如果你能像我这样修行，那早到西方去了。还竟然教训他师父的。哎，他师父觉得今天怎么回事啊，第二天，这个王痴头登上了山上的峰顶，
面对西方，面对西方合掌往生了。往生之后火化，还烧出了几颗舍利子。这是一个这么愚钝的人，他的成就，他的成就是呢，这是愚不可及，他什么想法都没有，他就专就是拜佛念佛，拜佛念佛，哎，感通阿弥陀佛，他在山顶上合掌面西往生了，比他的师父高出很多，啊，这叫愚不可及呀，啊，所以我们念佛为什么现在得不到消息，就是心不专，行不勤。这山望到那山高，念念佛又觉得，哎呀，听说那个法门好啊，那个修行方法又能马上开悟，那个方持个咒又能消很多孽障，听说还能寄生成佛，哎呀，这个神通，他一听这些，心里就动摇，啊。今天张三，明天李四，账账不清，路路不了，所以他就修行几十年，一头雾水，没有消息，啊。所以我们说，心专则佛一感，行勤则业一精，一定要把这个落实到我们的敬业 修持里面，这样就决定能蒙阿弥陀佛慈悲愿力的加持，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万修万能去，啊。如果我们真的啊成就了生到西方净土，就能花开，莲花开了，就见到阿弥陀佛了，啊。那么见阿弥陀佛，就能听阿弥陀佛讲经说法了，就能当面啊，能够听到阿弥陀佛慈悲的梵音了，啊，就能够做阿弥陀佛的弟子了，啊，我们拜了一个最好的大善知识了，啊，那个名师就能出高徒了，啊，就能很快就能够悟证到自己的啊自信的无量光寿了。啊，就能够身心证入到一真法界了。啊，证入到一真法界，它就超越了时间和空间的局限了，就能够念结圆融。你一念可以延脱无量无边的劫。啊，就像善财童子参五十三参参曲目仙人，曲目仙人就有念结圆融的功德，他手握着善财童子的手，善财童子就感觉到自己，哎呀，在无量无边的佛刹去供无量无边的诸佛，听很多很多的讲经说法，普度了很多很多的众生，他似乎经过了漫长的时间，很多劫，但是等他做完以后，这当下回过神来，原来就站在当地，曲目仙人还在握着他的手。在握着手的这个片刻当中，他经过了无量劫，啊，就好像这个汤显祖写那个啊《南柯梦》啊，在梦中槐树下睡一睡，啊，梦到他做太守，梦到了二十年做官的坎坷啊，哎，最后回来了，还是在槐树底下做这个梦，或者在枕头当中做个梦。啊，黄粱还没有熟了，黄粱一梦已经度过了他做宰相的五十年的光景，啊，这个南怀梦做了二十年太守，这个温的酒还没有凉，这么短的时间，经过这么长的时间，这是世间法里面谈的这个时间的超越问题啊，时间超越问题，所以到了一真法界，到了这样的法性的境界。这个时间的这种长短是交生复集，一念就是无量劫，无量劫可以浓缩到一念，啊，就像这个释迦牟尼佛讲《法华经》，讲到六十小劫，然后听众却认为是一顿饭的时间，言把这么长的时间缩短在一顿饭的时间来感受。这就叫念结圆融，这个非常短暂的一念和无量长劫的时间，它是圆融的，它是不二的，它是平等的，它是可以复胜复积的，啊，
那么时间可以圆融，空间也能圆融，啊，那个西方极乐世界就能够啊观察到十方世界无量的佛刹，他要到那地方去，去大转法轮，去住持佛法，也在一念之间就去了，啊，得大自在，啊，西方极乐世界那个大自在，可就是涅槃的常乐我净的完全的彰显，就是成佛的境界，啊，当我们得到这样的大自在境界，都是这样的果报，是来自于我们今生，啊，尊重我们的精神，爱惜我们的光阴的果报。尊重精神，就是念念啊，时时刻刻支持南无阿弥陀佛；爱惜光阴，就是刻刻的熏修敬业。如果你不是这样的尊重和爱惜，就难以得到念结圆融的大自在的果报。所以我们要听从祖师的这种教诲啊，这个教诲是要落实在我们的行动当中啊，尊重我们的精神，把世间的一切的所谓的你要赚大钱、干大事业、做大官这些谋划都放下，没意思，梦幻泡影，苦空无常。做一件真实有价值的事情，我的精神作为一个资本要投资，投资到最真实的项目就是念佛啊，我的光阴也让它发挥最大限度的效应，就是修净业啊，这是非常恳切的开始，这是我们成功的秘诀，这样阿弥陀佛就能感通，我们的净业才能够成熟，我们就能决定往生。如果不听这个话，心不专啊，念不易，时间虚度啊，今天搞这个，明天搞那个啊，精神随便浪用啊，那又是轮回里面的一个苦恼众生而已啊。所以何去何从，应该说我们每个人都应该有智慧的选择。好，南无阿弥陀佛。